你知道吗？如果你把这个数字多次平方，会得到0的。David， 你总是给我超多惊喜。那是谁呀？他才真的是个大惊喜呢！看他的眼睛，好像行走的希腊雕像一样，连头发都那么完美。哇哦！算了，我得专心才行。我看起来真的是这样吗？实在不理想。等等，这边好像有东西可以用。化妆面膜来拯救我了，好像在脸上盖个印章一样。什么鬼啊？搞定！不好意思啊。哇哦 ，Hello， 小可爱。你为什么笑我啊？别笑了啦！没人可以像我最好的朋友，Naomi。他一转身就开始笑我，我再也不会离开这张沙发了。你看那个女孩，她的口红那么完美，我永远不可能像她一样漂亮的，所有男生肯定都爱死她了。我比你漂亮。真是够了！别哭了，Naomi。她是很漂亮，但又怎么样呢？听着，我想到解决问题的方法了。我们来列一个美容目标的清单吧。把所有的目标写下来，可以帮助我们早日取得成功。先从你的笑容开始吧。来看看你的牙齿。好啊，拜拜。天哪，你上一次刷牙是什么时候啊？麻烦大了。你每天都刷牙，但仍然一口黄牙，像这个人一样啊。那是因为你牙齿上有很多常年累积的污渍。和他们说再见吧，你需要展开美白牙齿行动，试试看这个超赞小工具吧。哇哦，你等一下会谢谢我的老兄。把它放在嘴巴里，大概1分钟左右。让小刷头努力工作吧。现在让我们看看你一口洁白的牙齿吧，这才值得一笑嘛。我立刻打电话过去。我想买一个，谢谢。这么快就送到了，真的是你哎！当然喽，你买的东西在这，太酷了，谢谢。还送这个恐怖娃娃哦，我才不要呢！快走开啦！东西送到了，好极了，来试试看吧。真是惨不忍睹哦！来吧。哦耶！嘿，牙齿真的又白又亮哎！你看。也不用一直看啦。快把嘴巴闭起来吧你！眼睛差点被你弄瞎了。David， 出来呢？啊！接下来是要解决你的青春痘。哦，好极了！拍死，超大一颗的。那这一颗呢？算了。哇！解脱了。不，拜托你住手啦！也许这个可以帮你助手。你看。哇哦！拿去吧。大满足哎！你看这颗超好挤的。我的天哪！耶！不过还真的有点恶。至于你的脸啊，我有完美的答案。痘痘贴，在每颗痘痘上贴上一个。幸好我买了精细装，现在就等着看他们施展魔法吧。哇！耶！来，你自己看看吧。瞧，那真的是我吗？对啊。哦，我真的美呆了，谢谢你。我盯着自己几个钟头都没有问题。接下来轮到眉毛了。好啊，来梳个头吧。所有毛发都要梳，服服帖帖的。你唇上的汗毛也太多了吧？连眉毛那边都有杂毛。好啊，看起来如何？不行，我们得想想办法才行。要
除掉所有杂毛才行。首先是眉毛，或者该先处理胡子。不知道哎，还真的有点棘手。哪个方法比较有效呢？这个东西蛮酷的哎，应该可以了。除毛机2000，听起来很棒哎。看来这怎么用啊？来，把那些毛除掉，全部除掉。真的清除得干干净净的。好了，你看，一字眉也不见了，连小胡子也完全没了耶。我马上回来。想这些点子让我好饿哦。来吃面吧，总是嘴馋想吃面。快过来吧。洗了澡真舒服。现在要来化妆喽，皮肤那么光滑，真容易上妆，完美的猫眼妆，马上来喽。不错哦，可是有点不均匀，这边好像该长一点，可以吗？哦不，妆化的如何啊？你觉得呢？没错。那让我帮你吧。你需要纸巾吗？给我了。拿去吧。啊 ？OK 不？放你眼睛，像这样。好啊，拿去吧。这边了 ，David。谢了。把它当做模板一样，对吧？这样我的眼线就会非常直了，手也不用很稳就能画得很好，而且两边终于一样长了。成果如何啊？看起来还不错哦。真不敢相信那么简单。嘿，你看。谢喽。嘿，可以用你的叉子呢。我有个点子哦，可以用叉子来画完美的轮廓线条，又直又好看。然后把它们混合在一起就好了，完美。叉子的柄可以画脸颊，看这条线有多直，看起来很棒，对吧？那嘴唇呢？超想要完美丰唇的。有什么办法吗？我不知道是什么嘴唇的窍门呢。让我想想看。嘿，我知道了，有吸尘器。哦，对，吸尘器。啊？我不是很确定哎。Naomi，不要啊！哦不，好像弄得太红了。就知道会搞成这样。你应该用这个小玩意就好了，原理是一样的。时间到了吗？还没。现在呢？好了，来揭晓成果吧。瞧，美丽又丰满。谢谢，你最棒了。该来换衣服了，我的浴衣里面已经换了衣服了，怎么样？不说话应该就是默许吧？你看现在怎么样啊？我怎么样啊？你对了，谢了 ，David， 再见了。发生什么事了？我好像永远失去Naomi了。为什么所有事情都变了呢？我从一开始就喜欢她，从她戴着那可爱的眼镜开始就喜欢她了，连她的痘痘我都觉得超可爱的。我总是看得到她的内在美，看来我得追上她的外在美才行。再会了，痘痘们！换上新衣服和新发型。Oh yeah！ 我一定会赢得她的心的。连走廊看起来都不一样了，人气学生们会接纳我吗？不过最重要的是 ，Jared， 放手一搏吧。哎，等等。哦 ，Hello， 女孩，是我 ，Naomi。都不认识你了。哎，别害羞嘛。
你真的很漂亮哎！再靠近一点。啊，好哦。但为什么我满脑子都是 David 呢？他其实才是我的真爱吗？他一直都是我最要好的朋友，怎么敢相信我要这么做？但我得要走了。啊？嘿，抱歉，但是我……哦 ，David， 我到处在找你呢。真高兴你找到我了。我要走了。我觉得你内在和外在都很美。真的吗？哇哦！这本书真精彩，完全停不下来，好想知道结局哦。那什么名字啊？我需要开灯，书上的字都看不清楚。那是什么啊？恶心死了啦！谁那么缺德啊？我要擦手啦！啊哈，面纸，我需要。不会吧？是口香糖吗？从哪儿来的？要拿去丢掉才行。这不该碰的。真的很恶心。我不要坐这边了。还是坐床上看好了。等等，我头发上有东西吗？哦 ，Sky。Hello， 室友，这是你的口香糖吗？先走了。嘿，你回来啦！好啦，你看这个，哦，我有办法了，好酷！我马上就回来。别动哦 ，Sky， 搞什么啊？这个可以解决问题。慕斯，什么啊？你要学的可多了，看着哦。要把慕斯按摩到头发里，这会有什么帮助啊？然后轻轻一滑，口香糖就滑下来了。哇哦，是巫术吗？很酷吧？我的天哪，你好厉害哦！谢谢。你都不知道这多常发生在我身上。哦，想都别想，你什么都没看到啊！哇哦，来试着上点妆吧。好像比想象中难哎。不，拿到了，只需要用一根手指挤一下。乱七八糟的，很恶啦。直接挤在脸上好了。嘿，不错哦，好极了。然后用一只手来涂抹，希望没有挤太多。好了，应该均匀了。来画嘴唇吧。好哦。快点，别跌下来。嘴唇是从这边开始吧？好啊，我可以的。嘿 ，Betty， 有事吗？你最近有照过镜子吗？你比小丑还恐怖了。你自己看。我做了什么啊？没事的，别慌，你先擦掉，全部擦掉。有够乱的。你只是涂抹的部分需要一点帮忙。哇哦，我从来不知道有这种东西。把化妆品抵在刷子上，然后放在脸上，它就会帮你涂抹均匀了。哦，哇哦，真是个救命好物哎，又可以漂漂亮亮了。哦，还有你的嘴唇，先要这样，然后盖在嘴唇上。来吧，嘴巴嘟起来。好啊，来。哦，很有用，对吧？很赞呢。对啊。哦，差点忘了，你在那边干什么啊？我的眉毛，你看。为什么总是不得安宁啊？很疯狂的故事，对吧？
这倒提醒了我，对 ，Kevin 要我去参加派对，你一定要去。要是他也请我去派对就好了。真想在他臂弯中旋转。我也可以去吗？你那样不太行。哦，没有化妆。我有办法的 ，Ava。我可是什么化妆品都有。来上妆吧。是吗？好哦。我自己也有哦。你看，噔噔。我的化妆刷在这儿，不错吧？有意思。最近我比较喜欢用这种笔，用它塑造轮廓，改变脸型。虽然乍看之下很奇怪。额头好啦，现在换浅色，这部分很重要哦，很像面部彩绘，对吧？然后要把它们好好混合在一起。看到了吗？有用哦。哇，我也要试试看。颧骨下是吧？动作轻一点。好哦，眼睛下面。你下手实在有点重，然后混合对吧？没错。哇哦！你可能还得多练习一下，我觉得看起来很赞啊。走了吗？好哦。该出门了，得准备一下呢。我的头发也可以吧？或许该试试看不一样的发型。等一下，我想起来上次发生的事了。哎呦，好痛哦！啊，怎么一直烫到啊？电线被卡住了。发生什么事啊？不行，千万不能再发生！我不要再用这个了啦。肯定有什么办法可以卷头发而不把自己弄伤。也许可以用这个夹子，就姑且一试吧。先把头发拉到架子这一边，然后把头发在架子上绕几圈，最后用夹子固定头发。好了，希望有用。看起来可能很滑稽，但一切都会值得的。好了，来看看美丽的卷发吧。好好玩哦！哇，我的头发很漂亮呢。该走了。哇！为什么这个卷发器就是不放过我？这场比赛我一定会赢的，我的头发美呆了。哼，你说了算，不好意思。我穿这裙子一定很漂亮。哇哦，她已经是瞎了。没有化妆刷，看她能怎么样？算了，看来她只好素颜上阵了。裙子很美啊，就当她是在赞美我吧。我的化妆刷呢？明明1分钟前还在这边啊！哦不，那我要用什么化妆？牙刷？也许可以哦。我们需要彩妆盘和一杯水，拿一支干净的牙刷沾一点水，然后沾点化妆品。轻弹刷毛，让化妆品溅到脸上。相信我们啦，我们知道自己在做什么。用不同的颜色效果更好。把多余的擦干净，闪亮动人的眼妆就完成了。美人来喽！女士们、先生们，欢迎大家，让表演开始吧！我不太确定哎。嗨，完全说不出话来了，就是他了，美艳极了，他怎么做到的？你们真捧场。一个人有内在美，其实是最重要的。别忘了与朋友分享影片，帮他们提升自信心。记得订阅我们的频道哦。